嗨，我是笑笑。我是Leo。今天我们住在酒店。Leo，生日快乐！妈妈，是1000加1000等于几？等于2000，2000加2000等于4000，4000加4000等于8000，8000加8000等于。今天是Leo的5岁生日，5岁了，他终于5岁了。做了妈妈之后，感觉真是很奇妙。有时会希望Leo快点长大，可以用他自己的眼光去探索这个世界；有时又希望他永远都小小的，这么可爱，整天围着我妈妈妈妈的叫着，被一个单纯的小生命全身心的爱着，没有一丁点杂质。这种体验只有做了父母之后才能体会到。跟Leo爸爸结婚以来，每年都会去旅游一次。现在香港还是封关的状态，别说旅游了，就是我老家湖南，我都好几年没有回去过了。为了体验一下旅游的感觉，Leo爸爸提前好几个星期就预定了这间酒店，让全家体验一下旅游的感觉。我们来看看无敌海景，香港的夜景确实很美。我们就在这假装旅游啦。那就在这一次假装旅游中，我们来回忆一下，在Leo1岁生日的时候，我们去迪拜旅行时那些狼狈而又美好的经历吧。因为Leo出生那一年，我们就没有出去旅游，所以在Leo1岁生日的时候，用了我们2年旅游的预算，选择了迪拜之旅。在出发之前，我们在老家给Leo办过一次生日会，在香港也举办了一次，当时邀请了很多亲戚朋友。当天的生日蛋糕还是我亲手做的呢。办完生日后的第2天，我们全家就马不停蹄地奔赴香港国际机场，开启我们期待已久的迪拜之旅。我们选的是豪华团，当时住的酒店会好一点，行程上不会有什么隐形的消费。都知道一些很便宜的旅行团，导游会拉着你到处购物，所以所谓的豪华团也不是真的豪到什么地步，也就是多付一点钱，少一些糟心的环节。香港到迪拜的飞机上，我们2个大人1个小孩，只有2个座位，当然是经济舱啦。当时1岁的Leo跟其他的小宝宝比，已经算很乖的了，而且空姐也很贴心的为我们准备了比比篮。但Leo死活都不肯睡在那个比比篮里面，只能抱着他睡。从香港到迪拜的航程需要8个小时，我们以为抱着他睡一觉就到了，但还是太高估我们的能力以及当时的情况了。我们的座位离洗手间只有2排，整晚都有人不断的进出厕所，开门关门声吵到我们根本没办法睡觉。更无语的是，每一个从过道经过的看到这个小可爱，都会忍不住逗他，边逗边说：好可爱呀，小比比你怎么还不睡觉？你不逗他，他还可能下一秒睡着了，你逗他，他怎么睡呀？熬到4个多小时，已经到了极度疲惫的状态了。Leo想睡又没法睡，扛不住的哭了。我当时又要忙着喂奶哄他，周围很多人都睡着了，我们又担心会吵到其他的人，Leo爸爸就和我轮流的抱着Leo哄他睡觉。哄睡小比比的时候需要踱步走动，你知道飞机上的空间很小，又时不时有人经过，我们要给经过的人让道。Leo又是从小偏壮实的宝宝，我们全家都没有瘦的基因，都是这种壮壮的。抱着他手酸到不行，就在我抱着Leo来回踱步的时候，发现在靠近机尾的地方有2个空着的座位，跟空姐确认是没人坐的。我坐下的一瞬间，顿时轻松了很多，因为2个座位旁边就是过道，这样不会影响到周围的人，不会打扰到其他的乘客。对我们来说，从心理上就瞬间轻松了很多。以前比如我在餐厅吃饭时，有孩子哭闹，旁边家长束手无策，我会觉得家长没管好自己的孩子，既然带不好孩子，那干嘛要出来？这种自私的想法，自己做过父母之后就知道，无论自己多么懂礼貌，多么想要优雅，多么注重形象，在带孩子的过程中，一定会有很尴尬、很狼狈的时候，尤其是2、3岁以下的孩子，
你就算要教他规矩，都需要一个过程吧。现在如果再遇到这种情况，我都会投去微笑，而不是白眼，让带小孩的家长少一点压力。当然，那种7、8岁了还非常不懂规矩，情节恶劣的打扰到别人，家长又不管的除外。确实也有很多欠教育的熊孩子。再说回飞机上的座位，找到那2个座位跟救命稻草一样的，因为靠近机尾，几乎没有人来回走动。利友当时已经很累，很想睡了，我的手也抱得没有力气了。我把利友横着放在2个座位上，他很快就睡着了，但是我就没有座位坐了。其实如果利友睡在这，我回到自己的座位上，那就完美了。但是我也不可能扔下一个1岁的 BB 吧，我只能坐在我们平时放脚的地上，只想有个可以坐下的地方，靠着就能睡着。我们也只有1个小时可以将 Leo 这样放着，因为最后半个小时飞机降落的时候会比较颠簸，而且飞机上的灯全都会开到很亮，我们需要坐好在座位上，系好安全带。已经折腾了一整晚，我叫Leo爸爸赶紧回座位去睡会儿。他看着我蜷缩在地上，很心疼，说要换他来守着Leo，但是他太胖了，根本坐不下去。而且万一飞机颠簸起来，或者是Leo翻一个身，他是很容易从这个座位上面掉下去的。我只好跟Leo爸爸说，这已经是我整晚最舒服的状态了，只是形象很狼狈，已经顾不得那么多了，所以别担心我，赶紧去睡一会儿吧。这大概是我这辈子最狼狈的一次坐飞机经历。我在上海读书时，那时候还没有高铁，当时只有特快火车，每年寒假都是春运期间，都从来没有像这一次这么狼狈过。放假的时候，再从上海学校坐火车回到湖南，只能买到坐票，一整晚至少你还可以睡一觉，或者和同车厢的人聊天吃零食。14个小时的车程很轻松，再加上当时还是学生，年轻体力好。再说回迪拜，我们经历了一整晚的艰辛，终于到了迪拜。当时是迪拜时间的早上8点左右，我们的酒店需要下午2点才可以入住，只好又拖着疲惫的身子，跟着导游完成上午的游览流程。自己的选择，哭着都要走完。当时参观了迪拜的帆船酒店、博物馆之类的，我感觉我的头整个都是嗡嗡的。Leo已经全程在 BB 车上面睡着了。迪拜真的是一个很追求世界之最的地方。我们去了世界最大最美的清真寺，世界最高的哈利法塔，最大的音乐喷泉，最大的机场，最大的购物中心，最大的人工棕榈岛。我们去沙漠玩了4驱车，原本很担心Leo会受不了4驱车的颠簸，可是没想到他越颠簸笑得越开心。我们还去体验了沙漠的夜生活，还去了法拉利主题公园，坐了最快的法拉利过山车，真的那速度太快了，我的天哪！我当天贴的假睫毛都被那个风速给吹掉了。我们5天4夜的行程可以选择2晚7星级的帆船酒店，但是团费需要每人增加6000港币，Leo也需要加我，而且Leo当时只是一个小 BB。我不是一个小 BB。你现在不是小 BB 啦，你以前就是个小 BB。我实在是不舍得出这个钱，所以很可惜我们没有住到帆船酒店，我们选择了2晚的喜来登酒店，没有什么度假的感觉。另外2晚我们住在世界最大的人工棕榈岛亚特兰提斯酒店，我太爱这个酒店了，太有度假风了。巨型的水族馆，超大的水上乐园。巨型的人工棕榈岛，酒店里豪华的装饰，无敌阳台海景房，
一切对我来说都大开眼界。就光是酒店内的吃喝玩乐，2天时间都玩不尽。导游带我们去体验迪拜的当地特色，我们都不想出去了，因为在酒店里面已经极其享受了。那一次的迪拜之旅，整体来说还是很开心、很好玩的。除了飞机上真的很辛苦以外，Leo全程都很乖。我们吃他就吃，我们睡他就睡，我们玩他就跟着一起玩，整天都笑眯眯、乐呵呵的。同行的驴友都说他是一个天使宝宝，大家都很喜欢他。说的就是你，你现在还是天使宝宝吗？是。我不咬我的窝窝，我会睡不着。是吗？是。所以爸爸帮你带了你的窝窝，是不是？对。就是这一个小狗，如果没有这个小狗，它就睡不着觉。好吧，这个小狗其实还挺可爱的。汪汪，汪汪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Leo 的汪汪。虽然当时 Leo 只有1岁，其实去哪他可能都没有印象了。但对于我和 Leo 爸爸来说，在孩子1岁的时候，去自己想去的地方旅游度假，一定是深深印在我们脑海里的美好回忆。也感谢 Leo 在那么小的时候就陪爸爸妈妈去旅游。谢谢 Leo。妈妈，我爱你10000年。妈妈，你的头发。好啦，去睡觉吧。好啦，趁着 Leo5岁生日的时候，我们回忆了一波去迪拜旅行的美好经过。希望疫情快点结束，大家可以放心的出门，放心的旅游。好啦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点赞加订阅，请点击左下角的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笑笑 Leo 的视频啦。